现在可以说人人家里都有一个冰箱，经常会把吃不完的食物放到冰箱里。但是有3种食物最好不要长时间放冰箱，堪比毒药，赶紧扔掉吧。第一种鱼类，很多人喜欢把吃不完的鱼类放在冰箱里冷冻，认为这样可以存储的久一点。但是要知道，鱼类只有在-30°的温度里才不会变质。如果冰箱温度达不到，那么放时间长了，鱼类就可能会变质，滋生大量细菌，对健康危害很大。第二种，剩菜剩饭。剩菜剩饭也是不适合放在冰箱里的，因为这样不仅会串味儿，还会造成交叉感染，使其他食物也产生霉变的情况。如果吃了呢，也不利于身体的健康。第3种，西红柿。西红柿放在冰箱时间长了，也容易变软、变黑以及变味儿。这样的西红柿很容易产生毒素，吃了对身体健康不利。所以上面这3种食物，如果放在冰箱时间长了，就不要吃了，最好都扔掉，以免给身体造成伤害。上班累了一天，如果晚上再睡不好，那么第2天也会没有精神，感觉呢浑身难受，而且经常失眠，对身体健康也不好。那今天木子教大家一个小动作，睡前做一做，对睡眠有帮助哦。动作很简单，晚上睡不着的时候，跪立在床上，用双手抓住左右脚的脚趾，让膝盖和肩膀同宽，然后呢，上半身慢慢的往下，俯身趴在2腿中间，注意保持呼吸均匀。这样坚持1分钟，起身再做，每天做5到10分钟。这个动作可以放松身心，缓解疲劳，还能够促进身体血液循环，对促进睡眠有很大帮助哦。那拥有好的睡眠，身体才能够更健康。所以是我们做菜时都会用到的。其实大蒜呢，除了可以调味外，如果睡觉时将它放在床头，会获得3个好处哦。大家可以试一试。好处1，有助呼吸顺畅。如果你感觉出现鼻塞的情况，睡觉时感觉呼吸不顺畅，就可以在床头放1颗大蒜，大蒜中含有大蒜素，这样闻一闻可以让呼吸变得更顺畅。好处2，有助睡眠。大蒜中含有大蒜油，有安神助眠、提高睡眠质量的功效，所以呢，在床头放大蒜可以让你睡得更好。好处3，促进新陈代谢。大蒜中含有的蒜素有促进新陈代谢、缓解疲劳的作用，坚持把它放在床头，可以让精神状态变得更好。肚子上咋又长肉了呢？相信很多朋友都有这样的情况吧。吃的多了，做的时间长了，大肚腩呢就跑出来了，这样对形象影响真的很大。那该怎么办呢？如果大家不想出去跑步锻炼，不妨在睡前做一个小动作，下面来跟我一起学一下。首先，平躺在垫子上，要将上半身微微的抬起来，不要触碰到地面，下巴向内收，2手手肘支撑在垫子上，然后将双腿向上抬起，抬到与地面大约30度，交替的做抬腿的动作，直到自己坚持不了为止。可以休息一下，然后再继续做。每天睡前做5到10分钟。做的时候腹部要保持收紧，这个动作可以锻炼到腹部肌肉，有很好的燃脂效果。每天做一做，胜过出去跑步1小时。大家不妨坚持练习一下。减肥最重要的是要坚持，除此之外也不能忘了饮食，饮食也很重要，要管住嘴，迈开腿，这样减肥才能够事半功倍。很多男性天天嘴上说要锻炼、要养肾、要健康，可是呢，最后都是语言的巨人，行动的矮子，没有一点行动。那说到养肾不妨抓住睡前半小时做2个动作，简单方便，对身体健康还好哦。第一个，按摩腰。每天睡觉前把2手搓热，然后放在腰上，上下的按摩腰，直到有热的感觉，可以按摩3到5分钟。那这样按摩腰可以疏通腰部气血和经络，有补充肾气、滋养肾脏的作用。第二个，按摩耳朵。除了腰部，也可以按摩耳朵。肾开窍于耳，耳朵周围呢有肾脏的经络反射区。那男性睡觉前可以用食指和拇指夹住耳朵，来回的搓揉，每天5分钟，有利于滋养肾脏，增强肾脏功能。别看这2个动作简单，如果你能坚持住，肾会越来越好。认为通则不痛，痛则不痛。如果身体经络堵了，那么也会衰老很快。那该怎么打通经络，健康长寿呢？下面教大家一个小方法。这个方法就是拉一拉脚背，在我们脚背上有4条经络，分别是肝经、胆经、胃经、脾经。
拉脚背可以打通这4条经络，起到疏解肝胆、调养脾胃的作用。那拉脚背的方法也很简单，坐在床上或者垫子上，双腿向前并拢伸直，然后用力的绷紧脚背，10个脚趾要用力的向下压，坚持10秒，脚尖儿再用力的回勾，也是坚持10秒。睡前反复练习3到5分钟。大家在拉伸的时候可能会有酸胀痛的感觉，不过大家呀只要忍住了，时间长了就能够帮助我们打通经络，比走1万步还有效。不过要长期坚持才会有效果，那经络打通了也可以起到延年益寿的效果。除了上面的这个小方法外，大家平时还可以将双腿抬高，这样可以促进腿部的血液循环，还可以每天坚持泡脚，也能够起到养生的效果。很多人肾气不足，经常出现腰酸背痛的情况，那对于养肾，很多人都很迷茫。今天木子给大家推荐一个小方法，只需躺10分钟。那怎么躺呢？首先找到我们后背处的肾腧穴，也就是从肚脐往后画一条线，在后正中线上，这里呢是命门穴，在命门穴旁开大约2个手指宽的地方就是肾腧穴了。找到之后，再找一个手背处的外劳宫穴，在第2、3掌骨之间，掌指关节后0.5寸处，然后呢躺在床上，把外劳宫穴贴在肾腧穴这里，全身放松，坚持10分钟，会感觉身体热乎乎的。这样躺着可以帮助温肾养阳，提高肾脏功能，而且对缓解腰酸背痛也有一定的作用哦。其实不管男女，身上都会长很多的体毛，而体毛也是有很多作用的。它能够保护表层的皮肤，还有保暖的作用。而有的人体毛一多就想把它刮掉，但是提醒大家，2处体毛最好不要刮掉。第一个腋毛，一般都是女性会刮腋毛，主要是为了好看。可腋毛对排汗散热、身体温度调节是有一定帮助的，可以帮助防止细菌侵袭。如果你没有腋臭的话，尽量就不要刮掉了。第二个腿毛，腿毛和腋毛一样，最好也不要刮掉，因为腿毛也有保护皮肤和保暖的作用，同时还能够帮助身体代谢和排毒，所以大家最好也不要乱刮。那上面这2处的毛发，如果不是非要刮掉的情况，建议大家就不要刮掉了，不然对身体健康有影响。很多人体内多多少少都存在一些湿气，那体内有湿气会有什么表现呢？体内湿气重，大多会有2个表现哦，大家可以判断一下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舌头，如果舌头2侧有牙齿压迫的痕迹，就可能是体内湿气比较重了。除了舌头还可以看一下大便，如果发现大便不成形，粘在马桶上冲也冲不干净，那么也可能是湿气重了。那湿气重该怎么祛湿呢？下面教大家一个小动作，这个动作就是拉伸大腿。先双腿交叉站立，然后双手叠放一起，手臂用力的向下拉伸，尽量的用手去触碰地面，这样反复做3分钟左右。这个动作可以拉通膀胱经，对排出湿气有帮助哦。虽然现在生活条件好了，好吃的东西越来越多，如果胡乱的吃的话，很容易使尿酸升高，严重的还会引起痛风，所以我们在吃上要特别注意。如果体内尿酸高，大家可以常吃下面2种食物，有助促进尿酸排泄。第一种食物，黄瓜。黄瓜味道清香，很多人喜欢吃。那黄瓜含有的热量低，而含有的水分却很高。那尿酸高的人经常吃一些黄瓜，能帮助身体补充水分，促进排尿，对尿酸的排出有帮助。第二种食物，芹菜。芹菜是碱性食物，而且含有大量的维生素，经常吃一些芹菜也能够帮助降低尿酸水平，所以尿酸高的人多吃一些芹菜也能够帮助预防痛风的发生哦。说到养肾，对男人来说是非常重要的，男人要是肾脏好，身体也会好，家庭才会和睦，所以肾脏保养要时刻进行着。其实我们身边就有天然的肾宝，男性朋友经常吃有很好的养肾效果哦。板栗，板栗被称为肾之果，生活中我们经常会吃到，而且物美价廉，营养丰富，有很好的强筋补肾、健脾养胃的功效。那男性朋友经常吃，可以帮助提高肾功能，让身体更强壮。黑枸杞，
黑枸杞也是生活中常见的，那黑枸杞中含有原花青素、氨基酸、矿物质以及维生素，而且黑色入肾，所以男性常吃黑枸杞有养肾护肾、强身健体的作用，让你越吃越有男人味哦。得啦，今天就叭叭到这儿吧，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可以给我留言，下期见吧，拜拜。